信愿驰名，去极乐莲华里安身。望有缘看到这个视频的朋友都能随喜订阅人间修行路频道，点赞并转发本视频，让更多的有缘人加入修行的队伍，就是成就不可思议的法布施功德。念佛法门虽然简单容易，但却是至圆至顿的。偶益大师说，这是方便中第一方便，一切法门都是方便，但一切法门当中，念佛是最方便的，不需要参究，不需要去做其他的东西，你只要念佛就可以了。佛是大平等心，我们到西方极乐世界去，就跟观音、释迦、文殊、普贤、弥勒菩萨是同学的关系，都是拜阿弥陀佛为老师的。我们业障深重的凡夫，一到西方极乐世界，从莲华一出来，就是佛的相好，32相，80随行好，紫磨真金色，具足6种神通，能够分身他方世界，上供诸佛，下化众生，须臾间又回到极乐本土。这种神通妙用，你一去就能得到，你能相信吗？这完全是阿弥陀佛成就的功德恩赐给我们的。他像是一个很富有的父亲，尽管儿子不争气，父亲还是把所有的家产全都给了儿子。我们也一样，阿弥陀佛把他发愿修行的全体功德都给我们了。唯有同体的大慈悲心，才会出现这种境界，这就是净土法门的奥妙。以果地觉作因地心，因该果海，果彻因缘。凡夫众生跟阿弥陀佛是同体互动，感应一体的。所以在这期短暂的人生中，我们能听闻到净土法门。这一切世间极难信之法，一切法门当中圣意方便之法，大显十方诸佛普度一切众生离生死苦的涅槃乐的本怀之法，要升起稀有难遭之想，没有深厚的上根是听闻不到的。佛观众生的根基，看他们能够有智慧何单净土一法，才会无问自说阿弥陀经、无量寿经，这都是欲会大众的上根成熟所显现的。佛跟众生的心识，跟众生的上根是互动的。佛是不动念的，不动念就能够普应一切众生的根基，来示现种种的形象、说法、神通、善巧。我们反省一下，我们的一念上根之心，它是多生多劫累积的。但多生多劫为什么没有解脱，还在这里轮转，还在这里受苦？第一，信心还不够；第二，烦恼太重，因循苟且，懈怠放逸。所以今生能闻到净土一法，一定要把原来不能出离的那种负面的东西改掉，兼顾自己对极乐净土的信愿，把信根深扎在我们的心底，让它产生力量，破除烦恼，破除怀疑。一定要把念佛求生净土作为生命当中为此伟大的一件事情，是最重大的一件事情。要真为生死，发菩提心，以身信愿，持佛名号。你现在信愿持名，拿到了这把钥匙，临命终时到阿弥陀佛的极乐世界莲华里面去安身。